这你学啥呢？你学等会儿垫着你，安全第一，知道吧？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蛇。昨天才装的空调，今天就出现不制冷了。嘿嘿，到底啥情况呢？自己装的，又是自己装的。这家伙这最近手艺有点欠缺了，这肯定是你搞的，这把是肯定是你搞的。你是不是接头没接好，不良漏了？对，我搞的。啊，都是我搞的。都是你。能干嘛的呢？我去监督你的。啥情况，兄弟？这个不制冷，你要看一下。不，昨天才装的就不行了。就是啊，我一走就不行了。我一走就不行了。第二次启动就不行了。不是缺氟，马上给你搞好啊，分分钟。不是说一制冷这边就湿润的嘛？这个最好给它移掉。啊？最好把前面这个东西移掉，这多少是有点影响散热呀。这你学啥呢？你学等会儿垫着你，安全第一，知道吧？我都搞不懂。你这该学的学，不该学的别学，知道吧？不是氟利昂没加满。哎，不是，这外机还是大双排的呢，效果刚刚好。这是。那换个芯片。换个芯片啊？对，换电容啊。哎，换个芯片。电容的问题。这个。氟利昂是满的。满的。正常情况是这两根管子是不是凉的？如果对，凉的它是两个管子都会有水珠子。昨天有水珠的，我都没注意看。昨天你们装好的时候有水珠的。昨天不挺凉快的吗？我知道，但是这两个装有没有水珠子？你啥都不用管。我学。你学啥呢？你别学。判断。不知道哪里坏了，是不是？不，这学这交点学费我这，啊，收你个150吧，这多少是有点尴尬了啊，这个怪自己啊，怪自己这个，之前收回来的时候都是好的，是也是好的，哎，配件忘了更新了，啊，不好意思，马上换一个，那就是别用，就用它这个，别学啊，你这玩意儿乱插，万一电着自己危险，知道吧？你碰个电我导你一下，我跟你说。这么的愣一下，这个电有电啊？有电怎么没电呢？这高压电打一下疼得不得了呢。哎，这不能乱搞，知道吧？想不想试一下？反正打不死，他妈的打一愣一下。为什么打不死？瞬间电压，它是瞬间的高压的。别学，知道吧？这玩意儿省不了几个那个钱儿，自己这一定要注意安全。好了，好开。好，开吧，开一下，好嘞。马上看一下转不转。等一下，你别动它。有了吧？摇手机转来。啊？好了。好了就行了。好，马上效果就来了。稍等一下，别急。你这送外卖一天能送多少单？送外卖一天能送多少单？30单。30单，一单挣6块，36、180，哎，也不少挣的这，啊，180不挣，还吃啥喝啥？180一个月，房租都1000多，一天就算200，一个月6000，还自由，还没人管你。也是，这个问题已经解决了啊，原因就是因为这个压缩机芯片怀孕了啊，肚子鼓了，你这玩意儿呢？一个夏天没换几个，这家伙到了秋天结尾了，唰换这个，天天换，搞得有点不适应啊！这玩意儿来钱太快了，这。希望这一期的视频就到这里啊，也是我们自己细节上出现了问题啊，确实也怪自己没有检查到位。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